今天是5月4号，星期二，早上有4堂课在109教室，分别是历史与影像，还有历史经典与现代应用啊。那么我今天主要都是在介绍李安的作品啊。那么我觉得他是他的身上有一种现在还是依然十分可贵的一种个人的学习历程啊，那么给许多人或者电影这个行业啊，很多的或者专业啊这样的一个启示啊。那我首先借用一个YouTuber 叫做 XXY 的解释，对于他整个作品做了15分钟的导读啊，那么给同学能够初步的有个印象啊。那么另外呢，另外介绍一个就是一样啊，是从他从影22年的一个几个简几一个一个简单的影音介绍啊。那我想那个电影也是那个影音也是非常的出色啊。不过有同学太多人没有看过这个电影啊，所以就应该要在这个每一段他截取的影像里面呢去注明啊，那会更容易去了解啊。或许我会去做这样的一个补教的工作啊。那今天特别我选的是2019年《双子杀手》这部电影啊。那这部电影在票房上并不理想啊，可是这个电影呢还有很多的问题啊。后来在上映之后，有很多的讨论啊。那这个讨论里面，我想大概不外2种的类型，一种是讲它的技术的部分啊，就电影视觉的技术啊。那这是李安这10年来从少年拍的《奇幻漂流》到《比利林恩的中场战事》，到这部《双子杀手》啊，他这10年来最大的工作就是做电影的所谓的视觉效果的一个技术的一个建构的工作啊。那么它的规格当然就是一般我们知道的啊，就4K 啊、3D、128帧啊。那么所以呢，我就介绍的国内一个有名的一个导读电影的人叫做超立方，他对这部电影的批评评论。那么另外一个我介绍一个叫阿平的他对这部电影在他在台湾看完了所谓的这个4K 3D 60格之后，在一个 IMAX 的戏院放映的他好像是不满意所以后来到大陆上海去看了一个他们最高规格的真正的这个电影的在所谓的4K 3D 128格的一个Cinity 这个戏院里面的用最高的电影技术的设备所放映的电影这个戏院据说也是李安后来在拍完《比利林恩》之后呢，回来大陆指导的一个戏院的规格那大陆会有系统的把这样的一个戏院的规格扩大，他们也会制作这样的一个后续的一些电影的一个方式啊。那么我最后介绍的是我自己在南投戏院看完这部电影之后，我在部落格所写了3篇的对这部电影的评论因为我本身我也告诉同学，我本身并不是学所谓的所谓电影的技术我纯粹只是一个站在一个观赏美学的角度或者一个哲学的角度，可以说一般的观众的角度来看他的电影因为他的历程我比较清楚从很年轻到现在所以我试着用我的一个比较不同于电影技术美学的形式的部分像阿平他们的解释来看他的这样的一个双子杀手应该怎么定位那我也完全可以了解超立方的这样批评我也没有有任何觉得不妥的地方但是我认为超立方这样的说法，严格说其实是没有说什么因为这种说法几乎很多人都会说得出来如果他好好的用一个
李安原来擅长的一个电影的拍摄的一种取景啊，那美学啦、或者人生的一种哲理啦，那么当然会得出大概会类似像曹立芳这样的解释啊。所以我反而比较看重那个阿平，从台北到上海去看这样的一个，几乎在全世界来说最高规格的一个戏院的一个放映的一个当时的一个现场的感受啊，因为他后来在隔天他有在上海看了另外一个比较低阶规格的电影啊，他就能够很清楚的比较这两个版本。它的差别到底在哪里啊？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求知的精神，是对李安是很公平的啊。那么相对来说，我觉得曹立芳的这样的批评，可能只是在一个，台湾的一个试片的一个时候所看到的一个版本啊，那个版本可以说是台湾最好的版本，但是。却不一定是李安最好的版本啊，因为受限于等等的设备的规格啊。那我自己在南投看的规格更低啊，所以我看完之后，我可以完全同意曹立芳的这样的批评啊。我也觉得这个电影真的是让李安会承受很多的指责跟批评啊。尤其电影是一个讲究市场行销，而且有实际收获。一种很功利的这样的一个制度啊，那么重点就是它的票房啊，代表这个导演的身价啊，所以这是在理想跟现实之间要如何取得平衡的一种在现代这个时代特别明显的一种导演的一种要不停的自我定位的地方啊。但是我觉得我个人回到我当时看完之后的三篇部落格的说法啊，我大致的意见就是，我认为，我是借用史作生先生的哲学三部曲的一种一般的思维啊，他的哲学思维来看他的电影啊，譬如说我会认为，纯粹技术形式美学上面的创新发展啊，这样的一个技术的一个极致的表达力啊，那么就很像史作生他所看重的一个一种现代哲学，要借重于一种几乎像科学一样的追求清晰严谨那样的所谓的一种清澈的一种表达力啊。那么我觉得这个地方他们两位基本上是很接近的啊，就他们会看重这样的一个表达极致的所能够呈现的一个优点，或者他在当时看到的一个所谓的不足的地方啊，因为如果没有经过这样的一个充分的极致的表达，就电影的一个视觉上面的一个人类所能够驾驭的未来的这样的一个不停的发展的视觉的技术的技术的发展来看的话，你不会知道这样的一个视觉技术的极限在哪里啊。所以我特别提出这一点来作为一个呼应啊。那李安显然走的是史作生先生这样的一个一个形式美学表达的一个极致的一个极限的一个表达力啊。那么另外呢电影本身所以整个画面的架构啊，剧情的推演啊，场景的安排啊，或者是等等的动作上的一些对应来回等等的，还有结构等等的，那么这些都涉及到不止于只是技术上的一个推陈，因为这属于一种电影结构表达上叙事上的一种推演啊。那么这个地方因为这个电影是以动作取胜啊，那么以技术的视觉技术的突破取胜啊，所以这样的一个剧本呢在这个角度来说你可以看到李安在这样的一个设计里面会有曹立芳刚刚所讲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啊，也就是这样的一个好的剧本似乎是比较薄弱啊，
这是我特别特别能够感受到这样的一个不足的地方啊。另外一个是我要讲的是一个比较属于字体上的一个问题，就是一个从事电影场景工作的人啊，他最后在电影所实践出来的一种所谓一种极致完成的终极的表达的这样的一个信念啊，那么它代表着一种不只是电影的形式视觉美学的突破的技术的那种的极限的表达，也不只是电影剧本推演或者是种种的里面各种分工整个电影体制上的一个这种操作或者一种美学的想象它代表的是还有就是李安本人自己的一个对电影的一个终极信念的实践我觉得要把这三个元素纳入才能够真正的去评论他在60多岁64岁65岁来拍这部电影真正的用意所以我会这样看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这三个元素都是他必然同时存在甚至我认为作为一个生命终极完成的信念，他所持续终身不停的去在电影这个地方去奋斗的这种志业那么让他的电影其实有时候会有很好的票房，有时候会没有票房有时候会带来很大的声誉有时候会认为他已经是穷途末路那么所以他是可以好像不去畏惧所有外界给他的各种的批评评论顺利的时候他可以不停的得奖那么失利的时候他得不到掌声甚至会被招来很多的批评认为自己是不是已经江郎才尽但是从他最近10年对电影的视觉技术上面的要求这样的一个心智来看的话，我觉得他希望能够做到一点，就是电影毕竟是一个视觉来带入的一个艺术那么这样的一个视觉艺术它终究能够把我们的视觉感官能够推到什么样的极致，那么他希望能够看到那个极致所留下来的种种的当那个时候或那种东西的一种真实的感受那种感受是什么坦白说那是一个很不容易去理解那只有在这样的领域里面去走到这么极致的一个终点，那么在那个尽头那个地方能够看到的一个最真实的状态我想李安在那个地方他可能看到的是真正的自己吧也就是说他不会只是止于在他以前的成就上所看到的自己所能够发挥到的一个层次所以他借着形式的表达的技术的创新不停的要求自己那么去做很多实验的前卫性的先驱性的这种作品的一种实验那么要忍受这个过程中的很多的失败或者是不成熟的技术所带来的种种的困扰而且这里面他的那种动心忍性的部分会更多，因为这是他以前完全都不太熟悉的领域他等于自己介入到这样的一个影像的处理的背后的制作几乎是第一现场的这样的一个亲临能力那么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他自己去亲身实践操作去遇到借着电影的一个视觉技术的极限的表达去遇到这样的一个限度，最终看到的自己是什么那这个自己可能就是作生先生所讲的他的字体了那么但这个字体是不是真的是字体呢？
恐怕也不尽然是啊。总而言之，这就是一个人可能最后最真实的一个状态啊。那么他当然也不会只是拍完双子杀手就结束电影的拍摄啊。如果他还有不同的新的题材要拍摄的话，他的以后的电影啊，会有相当的部分会受到这十年来对于电影视觉技术突破的要求的这样的一个驱动，所带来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电影的美学的力量的激荡啊，然后给他带动启动更多的一种电影的更高的境界啊，这是我大致呢对他电影的一个小小的反省啊，但这些话呢，我在今天上课的时候都没有讲出来啊，我只是希望同学去从这部电影里面所得到的各种的不同的评价批评里面，我们试着去可以用比较不同的或者更多的角度去还原到底李安他追求什么，那么到底票房的好坏能够代表什么啊。如果你有一个更高的一个电影的梦要实现的时候啊，那么还有各种的评论，不管善意的或者是比较严厉的批评，又代表什么啊？那么作为这样的一个人物啊，他是不是要承受各种的批评？而这种批评，有一些是很难堪的啊，有一些是很不留情的，有一些是甚至很残忍的啊，甚至有些批评是完全没有就近理解的啊。那么到底什么样的批评才是真正的好的批评？这也是涉及到我们一个观众或者一个评论者一个很重要的学习历程。我们到底有什么样的思考架构能够比较对这样的一个电影呢有一种比较相应的理解啊。像阿平他会到大陆去亲身实地的去品尝这样的一部电影到底应该怎么看待，会不会这才是李安真正想要去拍摄出来的一个电影啊。那么显然阿平因为去了这趟大陆，他看到的东西可能就是更为贴近李安原来这个电影采用依然那么高格数的一个原因啊。但是不是一定这样子呢我想还是要有各位同学去慢慢去自己去体会。那我特别讲这个题目是因为我希望把这样的一部可以引起讨论的电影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性质科系修课的同学在这门课里面在期末考的时候我想听听看各位同学你自己的看法还有你的意见是什么那么不用受我的影响甚至也不用受到我课程的一个切入的角度那么可以的话同学可以自己去亲身观赏那自己好好的先思熟辨，会不会你对这个电影会有一些更特别更好的或者你自己更满意的一个解释这是我衷心期待的今天是五四那我就从这个角度也许也是我这两天想对五四想要表达的一个侧面的观点我们怎么看待五四运动在100年之后五四到底代表什么样的意境，那么五四的精神是不是有实现或者五四当时提出来的主张以及当时时代的背景还有这当中许许多多的推进实践的层次或者遇到的问题那么五四是不是达到一个终点那么如果有所谓的超越五四，那请问什么样是一个超越五四的一个新的境界、新的思维或者新的一个观念或者一个新的学术的典范那么这是我今天在车上的一个小小感想